我有病吧？这是。等一下。哎，这不是上次撞我那个人吗？喂，这么大个人了，没长眼睛的吗？这都能撞到？不好意思啊。不是，小姐姐，你没事吧？不会他也住在这儿吧？我操，他真住这儿啊！我这样一直跟着他，不会觉得我是变态吧？完蛋！我操！完，这回真成。